一直想问哈，这是原著里边就这样的，还是说这是等于电视剧的一种改编？按这角色去说话，读他的声音，读他的心声，包括我的道具。我们虽然是在拍戏，但是我们最后还是要求一个真实。就是有很多观众有时在问老师，您那个担子里是不是挑着两副麻将啊？是不是师徒四人走累了就打两圈麻将啊，缓解缓解？实际上呢？实际上是麻将。你怎么呀？实际上是扑克牌。你看这个，这个呢，因为总在山坡上、海边上拍戏，你还没走呢，就有五六疾风等着了。所以你淡起来之后，没走就跑身后边去了。我就跟杨洁导演我就说了。你这个给观众挑起担子，感觉颤乎颤乎的，有这种感觉了。这里边有东西，有重量，这才真实。前边放了五块砖，后边放了五块砖。我这套佛珠5公斤。哇！我记得那个几个大球啊，倒不是什么好木头，但是它有重量。我还有印象，沙和尚还戴着一个大耳环。我这对耳环3两，这是过去女孩子戴的铜镯子。挂到耳朵上了啊，不是说打的耳眼真戴上去的。那回头一武打，这个戴白耳朵都给戴下来了，那受不了。五块砖，加上5公斤重的佛珠，再加上这个大耳环，说初步统计差不多得有二十斤。20公斤得出。公斤是吗？二十多公斤。所以沙和尚是真正在西天取经当中负重前行的男人。那不用问，那师徒四人这个戏一天拍下来之后，那最累的就应该是刘大刚老师。我一天这个耳朵一道沟，肩膀一道沟，脖子一道沟，3道沟啊，3沟。尤其这个耳朵这个疼坏了，睡不着觉。他这一动，他这敏感极了，跟针刺的一样，可疼了。哎呀，这个耳朵得躲着，拿这个脑袋这个位置枕在枕头上，耳朵不敢枕，那疼得厉害。你真是这样。其实这个演员吧，他就这相，你说累不累？刚才姑娘们他们讲他们拍戏怎么苦，是吧？这待会儿你再听二位老师，都辛苦。他同样都是非常辛苦。但是我注意那细节呀，那猪八戒那个脸儿，他是眼睛是露出来的，对吧？对。鼻子这个嘴，然后耳朵这是假的。那我就说拍时间长会不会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这意思就是，这是戴一个面具的，戴个眼罩的，是这是晒黑了。那是在太阳地儿底下。一般的情况下没有这种情况。只能是越弄越白，他给泡白了。汗。每次在修妆的时候是最痛苦的，你不可能把它摘下来再重新弄，可是里头有的地方开了，拿胶水就得掀开一点儿，拿棉花先蘸一个纯粹的棉花在里头捅，刷完了之后就把这一层汗去掉，再用一酒精棉在里头擦，然后再用那个胶水那刷子在里头刷完了。还不能马上摁上，还得扇扇，等它风干了之后，似干未干的时候再扇上。我就管它叫装修。确实有点像装修，这确实你像个就正刷墙的一样，就感觉有点那个像修壁纸那个意思。对、然后一沾上这个胶水，再等它半干的时候糊上，就像补自行车带的。那自行车带你破了，你拿错完了抹上胶，先得扇，先得哈，都快干了，这才粘。拉真你太形象了，所以就跟那一样，特别痛苦。我还没说那个我眼睛呢，猪八戒啊，你发现猪八戒长得很丑，他最好看的这俩眼睛，是吧？只有俩眼睛是真的。不是，现在我看您长得挺漂亮，您不丑，您挺好看的。你先别说话。俩眼睛啊，沾着俩长长的睫毛，忽闪忽闪的，显得很妩媚。可是这睫毛，你像在修章的现场，它有那个睫毛膏啊，在化妆室里弄好了，在修妆现场，它一出汗在什么的，这容易掉。掉怎么办？他就没带着那个睫毛膏，只能是拿沾胡子那膏，那胶水。沾眼睛啊？他不然，然后给你这个把这个啪撕下来。拿这个那个上头一粘，噔，
摁上。哟，那这是有危险的，是有危险。一旦进了眼睛的就不得了了。不是进到眼睛里头，他弄不好一下子胶水一多了，这眼睁不开了。他给粘上了，粘上怎么办？猪八戒做鬼脸。不是那个时候，就昌马老师一句话，那个时候的那个胶水和现在我们现在都用的北影的五零二，对，那会儿是五零二，不一样。那时候完全用松香，对，松香胶，松香和这个酒精兑的，对对。然后呢，那没有怎么办？就得，我说这眼睛不行哎，这拿一个棉花在眼睛蹭，哎，蹭你上这眼睛里不进酒精吗？嗯。那这是半天就得好，他那胶水没了，我这一睁眼红了。嗯，这像这种情况是很多太多了。嗯，包括刚才我问我说那个马老师，您那个肚子看着挺大，里边是肚子外头是这么厚的一个实心的吗？不是，这么厚的一个硫化乳胶，外头一层皮。嗯哼，就是按那肚子形做，然后里边是用棉花。嗯，棉花可不能用新棉花，肚子是用棉花，哎，得用咱们北方过去农村有那大棉花套子，您就是那拿出来啪啪一打都冒烟的那个，得拿那个有分量啊，上里头比较真实，对，它才服帖，那也挺重的吧？是啊，哦，那一肚子什么都没有，整整5公斤，那这个肚子里边放上这个棉花，对吧？那你要拍戏下雨了。那个下河了，它要一沾水都吸进去，不就更重了吗？那个我们捞那个鲸包的时候，那河呢，找了一个地儿比较浅的，也就到这地方，哎，这可以蹲下来。结果我一瞧那儿有一个，我往那儿一弄，好，这一下子就给我冲过来了。冲了就给我弄一个，这里边进水了吧？改仰泳了，我再翻，就这么浅的水啊，我就翻不过来。是因为这个肚皮里边进了水，已经满了。我们那时候呢，组里头安排了几个这个负责保卫的。嗯，我瞧见他跟那儿站，我说小莲，拉我一把。他来看我啊，就看着我，以为是剧中的台词呢。啊，完了之后，那边导演说：“停了，这德华怎么还在那儿扑腾呢？”这时候几个人挺危险的，才给我拽过来。嗯，我说小莲，我怎么叫你怎么不管我呀？我怎么叫你？嗯，他说，还我以为你还在演戏了。嗯，我说我在演，咱就大闸上见了。拽回来我就起不来了，那裤子呀，又肥，就俩水桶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完了之后，俩人在这站着，我说咱举重队员啊，一块儿啊走，一二三，脚走起。这水，就这样。就那里头，然后包括就是在《西游记》当中，因为它是神话故事嘛，很多飞呀，肯定要涉及到吊威亚。我相信两位老师也肯定，其中也会有一些比较危险的情况。组里头这个吊威亚，基本上全都摔下来。那个时候威亚好像还没有现在那么先进。他这时候也不叫威亚，没有。他实际上是个什么？就是个，这实际上是钢丝绳吗？不是，就是钢丝。嗯，你像我那次是什么？猴和我追着那个牛魔王，我拿着耙子站在那儿，这一说开始，我就在那儿喊着哪里跑，我在一边喊着一边想，如果这儿要是掉下来，离着地还有一段距离，掉下来呢，我这耙子一扔，因为我从小练功嘛，我说下来之后我这手一摁地，啪一滚，就来一小抢门似的。嗯，想的都挺好。两遍飞完了，导演说挺好，这个摄像说再来一条吧，说再来一条保险，说那再来一条，就这第三遍出问题了，噔噔噔噔全上去了，这儿插没问题，哎，还手势还特别好，那这也没错嘛，正好来三遍，够了，哎，好，这就挺好，完了之后开始。行，哪里跑？这跑的还没出来呢，当人到地下了。哎呦，这个锁好的是那个肚子保着我了。嗯，可是他那个就是这围腰啊，嗯，就这个、勒着，把我这肋骨这儿，嗯，就这一块给我硌了，就说不出话。骨折了吗？没有，哎，就是这个肋骨这儿，但是又挫伤硌了。对，挫伤。那个那很幸运啊，很长时间啊，哎，这地方他不好，好像不能按摩，嗯，吃什么药也不管用。就只能是靠着慢慢养，软肋，对，软肋，
就是软肋。但是也看出这个马老师身体素质是真的好，那么高掉下来是吧？当然也很幸运没有伤到，但是这个挫伤然后对后面的拍戏其实是有很大的影响的。我们也知道，就是您这是也为了保证进度，然后也是坚持拍完。而且今天两位老师来呢，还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再给我们讲讲《西游记》，就是这个端午节啊，在四大名著当中，《西游记》里面有哪些展现的篇章？就像师徒四人路过朱子国的时候，朱子国的那个国王在这儿看看龙舟啊，这个吃粽子呀，啊，这普天下都在欢乐的时候，妖怪一阵风，哇，哗来了，他把那个皇后接走了。我们呢取经的时候到这儿来，已经过了这事儿已经过了两三年了，一直没有消息。这皇帝天天是郁郁寡欢，而且有病，也不理朝政了。所以我们来了之后呢，头就说了，说我师父会看病，说给你来个悬丝诊脉，就给他配了一副药，皇上吃完了就好了。最后我们又把那个腰给他降了，把他夫人也给请回来了，然后我们又继续往前走。这就在这儿过的那个端午节，这是皆大欢喜，皆大欢喜。所以你看这个章节的展现哈，说明了首先，端午节这一天在朱子国，那个时候也是吃粽子，对不对？对。另外一个呢，你看这个端午，它是一般都说是那个五毒要出来的日子嘛，所以你要很多的行为其实是要驱毒避邪。对。所以你看整个篇章围绕的也是在一个解毒的过程，对吧？